没有白吃的饭，差一点点又上90斤了。昨天吃的多，今天要少吃一点。半个南瓜一顿吃有点多，分2顿吧。这2块是130克。切2个小的番茄做汤。磕1个鸡蛋搅散。锅里放油，放番茄，放点盐。番茄炒软，加点水。开锅，淋入鸡蛋液。直接端着锅吃，少洗1个碗。今天早饭就是这样。今天午饭，这是昨天没吃完的炖腊猪腿肉，热一下，今天中午把它吃完。中午的蔬菜是半斤油麦菜。锅里放油，蒜末炒香，下油麦菜。放点盐。炒完了我才想起来，为什么不把油麦菜直接放到腊猪蹄锅里煮呢？加上1碗杂粮饭，今天的午饭就是这样。最近好像确实吃的有点多哈，体重秤是不会说谎的，再不克制一下，自律人设就保不住了。今天早午2顿饭就是这样，明天我们继续打卡。